跟唐鑫自己都撤诉了，你还有证据吗？证据有吗？我可以证明。 万总，这次真的是辛苦各位了。作为临危受命的新任 CEO 呢，我要感谢 MH 一直以来对我们的信任。不过这次呀，也确实只是万山他的个人行为，并不能决定我们公司的经营方向。我呢，也一定会尽快向社会各界表明我们万兴娱乐为了维护行业秩序、断臂求生的决心。这次能够罢免万山。 元帅和将军功不可没。当然了，你要多谢骆总的帮助。范总就不送了。行。哎呀，这个臭小子，我差点就以为你翻不了盘了，还想着怎么替你收尾啊，弄得一惊一乍的。不过结果很好，范总。 您瞧，您这话说的，我什么时候让您失望过呀？这也就是你说的将军吧，今天表现很好，谢谢范总。这次万山背后肯定有高人指点，要不然就凭他，不可能这么有恃无恐，见招拆招。就算他背后有狗头军师，毕竟邪不压正，充其量不过就是个跳梁小丑。 倒是范总，啊，刚刚我们受的那些惊险，可就得靠您的奖金来安慰了。哎呀，你这臭小子！行了，少不了你。啊，对了，我还约了人，我先走了。好，范总，您先走。范总，再见。这次任务完成的不错，谢谢袁总夸奖。袁总是不是应该请我喝杯咖啡、啊？ 将军，谢谢你，也谢谢你。我以为你不会来，我来是因为你。我不想让相信我的人失望。虽然我知道我迈出的这一小步并不能改变什么，但我想为那些还在像我一样受困扰的女孩们找到一点方向。你做的很好。我早就告诉过你了，千万不要让这把匕首刺中你自己。 太自以为是了。无论结果是成功还是失败，都是我自己选择，一切后果我会承担。一切后果你自己会承担？凭什么？你的一腔热血吗？袁帅现在已经成为你的心魔了，这次你必须要听我。的。回公司吧，还有很多事情要处理。 能帮你打败他的只有我汉军。怎么打败他那是我自己的事。如果你还觉得我是那个离了你就寸步难行的小孩，那我就离开记忆。还有事，先走了。